那我们这个迪化街呢只有两层，但是他们为什么画三层？因为后面有一些店，那个勾血湖呢，他认为那些店很棒，他未来要把那些店写上去，所以他画三层。好，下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，你看他们的里面的人物，女生有没有特色？女生有没有特色？女生的颈部都有金项链。哦，你看，你注意一下哈。哦，这里。哦，是不是每一个人都有？有钱嘛？啊、那他这其实我跟你讲，他这就是一个画家他隐含的意义，啊，表示我们这边来这边的人都是有钱人，都是有身份有地位的，啊。另外一方面，他也告诉我们什么？我们迪化街的商品都是金字招牌。嗯，这样可以吗？哦，所以用积极正向。可是我们社会有太多负面能量，不缺了。对呀、啊，餐具。哎，你可以看到这边有没有？